长在的木板路，写封建长度，细节描述旅行中的幸福。你的微笑是我欣赏世界的角度，我专注的期待此刻甜甜的感觉永不落幕。直达上的公路，那不小的袋鼠，我们一起刻苦，这次爱的旅途。那告别的话说不清楚，开始越去漫步。相知鱼儿在你的荷塘，我才感觉的脸红彤彤，像口水光在屁股。